iPhone 里面的荧幕使用时间到底可以拿来干嘛？真的这么好用哦？好用到爆！你可以看到每个 App 用多久，整天用手机的习惯，还能设定停止使用时间跟 App 限制。哇，感觉可以抓很多坏习惯哎。去设定。哇！接下来打开设定，进入荧幕使用时间，可观看平常每日平均使用时间、最常使用的 APP 使用时间，也可以设定停用时间跟 APP 的使用限制。停用的时间也可以以排程或手动开启，将要限制的 APP 加入限制。如果要限制它拨打电话或转信，可以到通讯限制，看你要限制游戏类还是影片类，这样就可以咯。